大家好啊，欢迎来到家庭养生课堂。这个春天到了，但是有句话呀，叫做倒春寒，再加上室内外的温差比较大呢，这个感冒咳嗽就成了家常便饭了。医院里的病号也是络绎不绝，有人就说我穿的呢也挺暖和呀，不知不觉就感冒咳嗽了，除了打针吃药也没有别的好办法。这话呀可就不对了。今天我们呢就来教大家一个好办法，轻松的就能治愈感冒咳嗽。这个好办法呢就是按揉合谷穴和风池穴。合谷穴的位置呢非常的好找，在大拇指和食指分开，呈八字状，用另外一只手的大拇指关节第一段指横纹卡在虎口边缘，拇指下压弯曲，这个凹陷处啊就是合谷穴了。按揉合谷穴呢，它能够疏风止痛，不仅能够治疗这个感冒咳嗽，像是女性痛经啊，也是可以按揉合谷穴来缓解的。按揉这个穴位呢，可以稍微用点力气，虽然略微有点疼，但是整体感觉还是比较舒服的。平时按揉的时间啊，一天2到3次，一次呢按揉5到10分钟左右就可以。第二个穴位呢，我们需要把手放在脑后，2只手交叉，大拇指打开，对应的位置啊就是风池穴。这个穴位呢，我们可以采用按压还有点按法。在按压的时候呢，头部要配合着抬起后仰。这个穴位呢，按压一次啊5秒钟左右，头部后仰，手松开的时候要快，也是一次做5到10分钟啊，就能有很好的效果了。一定记得做我们的穴位按摩，好的身体才是最重要的。健康不是一朝一夕保养出来的，希望大家能够跟我们一起坚持下去了。本期的家庭养生课堂呢就到这儿了。如果您对本期的视频内容有什么疑问，或者是有其他的养生问题呢，请在我们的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一一为您解答。